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魔幻小周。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测评内容呢，是来自于 Marvel Legends Maximum 这样一个系列里面，就是最大系列里面的Deadpool， 也就是死侍这样一款角色。然后他在之前呢也是出了蜘蛛侠、麦克法兰蜘蛛侠以及软胶胸的浩克两款这个系列，然后加上现在的死侍，一共是第3款。那我还是比较期待的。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还是从和会开始看起吧。那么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边依旧是一个大大的这个工作室的一个标签吧，然后下面 Deadpool 的一个英语也是用了不同的艺术字来展现一下俏皮，然后下面有些细节，但是大的一个设计呢，其实还是沿用了之前的设计吧，这边一些漫画的涂鸦包括上面这些，然后这边来看一下是一个玩具本体的例会，然后这个工作室基本上都是用这个玩具本体的一个例会来当它的宣传图一样的东西，然后这边一个小小的，我还不知道它是什么，等会儿把它拿出来看一下包括背面同样的这边是一个这样的情况，然后是这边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本体的例会。 OK， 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主体以及配件的一个表现吧。OK， 那么现在大家所看到的呢，就是我将主体以及配件给拿出来的一个概况了当然有些能穿戴的配件我已经给它全副武装装在身上了包括2把手枪1把 baby knife 以及2个武士刀那么具体的话，待会也会再给大家讲主体的时候来给大家带过那么我们还是老样子，从配件开始说起吧。那么我们首先开始从手型开始看起可以看到除了他身上的一个手枪的一个手型以及一个剪刀手之外，他还给了另外一个另一只手的一个手枪的手型以及一个竖大拇指的手型，然后这2个比较搞怪的手型，其实我认为其实是一对。那除此之外呢，他给了由于有武器比较多嘛，他给了一对这样的握枪的一个带发射的手型。而后由于给了炸弹和一个小零食，他给了一个抓握的手型，可以拿在手里吃东西的手型是一对。而后另外一对就是比较常规的一个握拳手型了。OK， 那么手型我们就差不多说到这里。那么可以看到这次的手型还是比较多的其实它的原因也很简单，就是它的配件给的比较多我个人感觉可能它的 max 就 max 在它的配件上吧待会看主体，我们看能不能让这个主体来改变一下我的一个想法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继续来看它的一个枪械的一个配件吧。那么这次一共是给到了3把枪械，如果不算身上2把小手枪的话算上身上2把小手枪的话，就一共是5把枪械应该这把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应该是 MG3如果把它扛在身上，应该还是能造就一个比较威武的死侍的一个造型同样呢，这边是给到一把 AK47这样的一把枪 AKM 非常不错包括这2把枪前面都是有小洞的那这个小洞干嘛，我待会儿会在讲其他配件的时候带到。那么这边是一把我并不知道是什么枪，有点像榴弹枪的一把这样的枪，然后是带倍镜的，那也还是不错吧3把枪其实都不算小，都是比较大的枪械另外2把手枪待会儿会给大家再拿出来看一下。那么讲完了枪械，我们就来讲一下特效件吧由于这个给了这么多枪械不给特效件，是不是有点不太行，所以在每把枪的枪口都做了一个小的孔洞可以给出一个激发时的火焰特效。然后这个特效件还分2种一大一小2种但一共是3个，来给大家看一下是这样的一个形式，一个小2个大。我个人觉得这个特效件还是比较不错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到它给的2个需要抓握的配件一个是这个炸药，然后上面有一个带燃烧的一个细节给大家看一下，还是做的不错的，我个人比较喜欢这个。然后再看到这个是一个小零食，然后上面的印刷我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包括上面还有一点小彩蛋，大家仔细看一下，上面是个死侍戴着墨西哥帽子，可以看到吗？还是比较不错的一个配件它对它的可玩性肯定是有不少的增强。然后我们来看到它的一个替换头雕，可以看到它的下半张脸上面都是一些烧伤的一张面孔上面做的还是比较不错的这些细节，大家可以看一下，
包括它牙齿的一个印刷啊，包括它面罩部分的一个肌肉的描写刻画，我觉得都不错啊，眼神也还是不错。然后我们来看到大家比较关心的一个配件，这个小绿人儿，我虽然不知道它是什么，但感觉它和死侍应该是挺聊得来的啊，它身上也坑坑洼洼的，和死侍的头是一样的。然后说到这个呢，就可以知道它下面是有一个小的孔洞，然后是和幽灵狗一样给了一个支架啊，将它插上它才能站稳。正常的把它放在下面，它不会像不倒翁一样不倒啊，它的重心是偏朝前的，所以会朝下。所以真的要把它放起来的话啊，要么配合人物，要么就是配合这样一个支架摆放。而后在它的身上其实是有可动关节的啊，这样转是没有问题的。然后上下啊，它其实是这样的一个关节，左右都是，给大家展示一下。而在其他部分它也就没有更多的可动以及配件了。那么这个小家伙基本上就是这样一个状态。然后给大家近距离看一下它的一个涂装啊，眼部的涂装也不错啊，包括牙齿的涂装我也很喜欢啊。这边一个大大的 X 的造型，它可能也是X-Men 里面的一员吧，或者说一只小宠物啊，有知道的话可以打在评论区来给我解一下答。而后也是来看到大家比较关心的一个最关心的一个主体的部分。那么我们现在还是老样子，从它的头雕开始看起。然后它现在它身上戴的这颗原始的头雕，它就会比较认真、比较凶一点的一个眼神啊。然后我们再来往后看看到它的一个刀，其实跟之前的死侍的刀比，它其实会短上不少。然后这边我要特意说一下，它这个配件升级过了这边你就很明显可以看到刀鞘的一个锋利的面是朝向哪里，不像之前你插错了还要再拔出来，这样就很明显可以知道你的刀怎么插才是正常的可以插进去的。而同时这个刀鞘的升级就在于我之前买的死侍这边是没有一个卡扣的，就是说把它卡进去，你怎么摇怎么把玩它的剑什么的都不会掉出来，那这点还是设计不错的我感觉在我的把玩体验上面是给予了一个不错的升级这样摇动也不会把剑弄出来，然后你要玩的话也可以把它直接给拿出来，这样一个情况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当然这个刀的涂装我也就不多说了，还是比较塑料的一个质感。插回去，然后我们接着来看到本体来看到它的脖子，这边的脖子和蜘蛛侠一样是给了双段的关节头里面是一个球形，然后下面再一个小的球形，感觉应该还是有不错的可动吧。可能我这个刚买来是有点紧嘛，怎么有点掰不动可能可以掰得动，可能我倒是需要泡一下热水才能好好把玩一下。然后我们来看到它的一个手臂的设计同样的这边也是运用了蝴蝶关节，可能被这个肩带挡住，大家没有仔细可以看到，但如果从背面看的话就可以比较明显的看到它其实是有蝴蝶关节的同时来看到它手臂的一个刻画差不多就是黑红的一个配色了这边的一个手腕的护腕的细节也是一个单独封件吧，对的，是个单独封件还是不错。然后我们来看到它的胸口这边做了一些仿布料的设计这边两个金属发色还不错然后同时这样的，然后腰部的话也是没有什么有折叠关节有折叠关节被腰带挡住了，折叠关节加上一个胸口的一个球形关节，那么我觉得它的可动应该还行吧。然后我们来看到它的腿部是这样一个状态，和刚刚上面的发色其实都差不多黑色部分稍微有点油但是红色部分就有点哑光，而且我上面的漆面好像有点不太服帖的样子有地方有地方是哑光的不太了解。然后我们来看到它身上的一个小的配件吧，就是它的手枪，给它塞进去之后有点难拿出来由于两把枪是一样的，所以我也就给大家只拿出来一个。然后值得一提，这把枪的枪口其实是没有和刚刚的枪一样有做出一个孔洞可以插入特效的这个枪只是一个完整的一把枪，是这样一个小细节，我们将它插回。那么这次机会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腰带的一个设计，那这边的印刷就是比较清晰的印刷了，并没有像之前的死侍会稍稍有点肉。然后来看到它的腰带上面的一些小带子的刻画还是不错，我个人觉得我还是比较喜欢这种身上装满东西的一个角色的一个刻画。包括这边的腿部是两扎带的形式，把一把小手枪和一些弹药包吧给绑在身上的一个细节。然后我们往下看，可以看到它的护膝或者说它靴子的一个延长吧是做了一个红色的部分是做了一个单独的分件，而其他的话应该就是一个新开模的吧，
东西，然后可以值得一提，全身都是无孔关节啊，还是不错啊，不像之前的浩克啊，已经是 Max 了，其实腿部居然用的还是老的素体的一个塑造啊，包括身上很多的零件都是老的。我个人觉得这只死尸还是比较新的一只死尸，也有可能是我之前的那只死尸太老了，所以给我个人的感觉它升级了很多啊。有知道的小伙伴可以打一下，他最近做的一款死尸和它相比啊，是否有比较大的进步？然后我们来看到这边一把 Baby Knife 的一个刀鞘，同样的这边是一个插拔的形式，然后这边也是可以把它卡紧的，所以把玩时候也不用担心掉下来。然后这边的设计的话就没有和上面一样了啊，刀尖和刀鞘的部分是没有对你有一个指明了，你必须拉远了看一下哦，这边是放刀尖的，然后再转过来这边再插进去。OK， 那么死尸本体的一个素质情况差不多我就讲解到这里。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可动表现吧。OK， 那么我们还是从头部开始看起。那首先头部的一个后仰脖子我看一下能不能用力掰一下脖子好像并没有对它有太多的帮助好像也就纯的就是往后摇，只是这上面一个关节在发力。然后我们再往前看看，它的脖子好像发力了，它的这个角度就不是正常的一些人偶能做到的了。然后来左倾右倾脖子和头同步的话，它差不多就是这样一个幅度，360度绝对是没有任何问题。然后手部的一个侧平举是这样一个状态，当然你想要把它给转一下也是不是什么大问题，差不多这样一个状态。然后来看到它的一个手肘的折叠，关节调教依旧不错，差不多这样一个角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腰部的一个折叠，差不多是这样一个状态。两个关节好像并没有给予它太多的一个可动吧，它的折叠关节由于这个腰带并没有发挥出折叠关节真正的一个意义所在，甚至于我个人觉得它的腰部关节好像就没有怎么发力。然后我们再来看到它后拉这样一个状态还是不错，只能说这个腰带真的是限制了它比较大的一个腰部可动，不然我觉得它是应该可以做出鞠躬的这样一个动作。被干涉到了，我感觉也是做到了半鞠躬的一个状态吧。OK， 把手放下来，接下来看下腿部，前踢是这样一个情况，侧踢是这样一个情况，后拉被屁股所限制是这样一个情况。然后来看一下它腿部的一个折叠，关节调教依旧喜人是这样一个状况，不错。然后这边其实有做一个分件的一个旋转的，还是不错。然后腿部的话，在正常的一个范围内，还给予了一个脚部的一个折叠的关节，那还是不错。我个人觉得它的关节都是有给到，但是很多配件影响了它比较大的可动吧。蝴蝶关节刚刚是没有说，给大家看一下。后拉有比较大的提升，前拉同样的，我不知道是不是被这个皮带所限制就基本上就到这儿。OK， 那么它的可动呢，我也就差不多测试到这里。那么接下来就是我对它的一个购买建议环节了。OK， 那么相信对于这次的 Maximum 的死尸的表现大家的两极分化应该还是会比较严重的一部分认为你在素体上并没有给予我们什么更多的新的体验或者一些新的东西新的技术来给我们还卖这么贵的价格是不是有点对不起 Max 这个头衔？而另外一些呢会觉得它的素体已经是做到了算是80-90分的这样一个状态，包括它的体态和之前的比一比，大家也能看出来是有不错的升级的。而后再看到它的一些配件量也是给的前所未有甚至于说我个人认为把这一只死尸单独拉出去再出这样个配件包卖2次，我觉得也是不为过的一个办法吧。然后在后面看来，我个人的看法来说，我觉得这只死尸是达到了 Max 的一个标准。在玩具嘛，你肯定是要把玩的拿在手上如果没有很多的配件的话，它的趣味性是会
大打折扣的啊。那么每多一个配件，就给予了这个人物啊多一份灵魂，多一种可玩的一个体验的方式啊。包括这边啊，不仅有战斗时候的一些枪的配件啊，更有一些比较俏皮的啊小的炸药啊，以及食物的一些配件。唯一可惜的是，我个人认为在死侍的眼神方面，可不可以给予更多的配件啊？只给到了一颗替换头是比较俏皮的啊。我个人还是比较希望给一颗比较俏皮的面罩头的啊这样一个配件。然后这个小人物我也不多说了，我不知道他的身世是什么啊，他做的是比较丑的，我个人是不太喜欢这个东西，有点怪，我甚至觉得他可能是后面那个眼膜生出来的东西啊，两个人长得是比较像的。对吧？然后这么多的手型，这么多的配件啊，对于它现在的价格来说，我在官方旗舰店预定的，付了50定金，然后补了是260还是270吧。那现在它的价格就是350左右的一个价格，和之前蜘蛛侠出货的时候差不多就是一个价格。而在二手平台的话，我个人觉得它是有机会往下跌一跌的啊。当然，因为现在它刚刚官方店上出货啊，闲鱼上可能没有那么多的现货啊，所以它的价格大家可以再观望一下。Maximum 这个厂牌吧，这个 Marvel Legends 小的工作室，我个人觉得它现在所有的作品基本上都是下跌的一个趋势因为它并没有做到真正的一个 Max 的体现只是在平常的一些人偶身上不敢使用的技术或者不想使用的素体给它使用一下，然后加一些新规的一些配件之类的东西当然这只死侍的新规配件这次是已经给到我觉得量比较足管饱的一个状态了，所以我觉得这只死侍如果你之前没有死侍的话，我觉得还是需要去购买一下感受一下这只死侍的一个乐趣吧。毕竟这个人物的配件加上他人物本身的一个刻画的一个形式，我觉得还是比较喜欢的包括他也是热门角色Maximum 到现在为止只做热门角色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因为他对自己的这样的商业决策并不是非常的牢靠嘛，感觉需要通过人气的角色来带动一些销量当然这也没错商人嘛是以这个金钱为目的的当然如果你像我之前买过一个比较老的死侍，你想要更新一只新的死侍，那我还是比较建议你去购买的又或者你看完我的测评感觉你最近买了一只死侍好像也没有差很多，只是配件上面有一些区别，那么我也就觉得可以不买这么一只主要还是看大家自己的喜好。还是那句话希望大家量力而行，买到自己喜欢的玩具。这里是魔玩小邹，你的电3连是我更新的动力。